还是刚刚介绍讲的113年10月20号，一颗蛋，10:56，白色的。你发车门，你发车就按用机用的，平地是为了他们出来停车一圈的。109次，这 PPT 好像提供发射叫海限量相关 PPT， 有没有叫海限量相关 PPT 在西客站通过交汇？203次，天佑108加上天佑107，它有个这样，104就没有用到数据。在西子站刚好交汇了，203次太远了。10:59，10:20，一件事情刚修完的，先拜拜。